还有可以领钱的是房贷补贴，因为这是内政部提供给中低薪房贷族的3万块钱。最新预告啊，会在6月的时候开放申请，7月多就可以去领钱了。可是很多人在讲说啦，我缺的不是这3万块，是买房子的那一笔钱。但是我永庆房屋在今天也发布了第二季的这个报告，就是说怎么去看房市嘛，提到说啊，房市的买气会降温，第一季的交易量恐怕是史上第三低。买房对于不少中低薪房贷族一直是沉重的负担，现在内政部确定一次性补贴3万元，最新时程也曝光，要从6月开放申请，最快7月中开始领钱。估计全台55万房贷族受惠，可是房价最高的台北却只有4万人受惠，就是因为补贴规定原始核贷金额不能超过850万元，相当于总价得低于1200万元。网友哀嚎，不是我要买高房价，是房价就这么高。不食人间烟火的游戏规则，是在鼓励台北人买微楼还是凶宅？3万块就是对买房子来说好像没有说不到很多，比较没什么吸引力，台北县都没有这么多1000多万的房子。等不到居住正义，景气又有很多不确定性。永庆房屋预估今年第一季房市交易量将比去年同期大砍20%，创下史上第三低量。买方卖方僵持，所以造成了交易量的缩减，所以总体来讲是量缩价盘整。2023房市关键字就是量缩价盘整，不过买房族等也没有多大好处。虽然交易量下降，但房价不太会降。目前7都平均跌幅只有1%。那相信在今年，有可能在下一季度再度升息半码。购物意愿，确实会因为房贷利率突破2%，甚至在下一次再加半码而造成影响。央行连着5季升息，整体房贷族已经多扛700亿元利息。接连而来的压力，上半年房市盘整，下半年仍动向不清。东森财经新闻台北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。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